铁轨被积雪覆盖时，火车竟然是这样安全通过的。其实每辆火车前面都有简易的铲雪装置，当雪比较小的时候，可以顺利清除铁轨上的积雪。但是当积雪厚实时，就需要一辆专门铲雪的火车来清理。虽然铲雪火车只有1节车厢，但是它的威力却很大。车头配备的新型铲可以劈开积雪，并将其推到铁轨的两边，清理积雪效率非常高，从而保证载客火车的正常运行。